等人营业了啊，营业了，有一个小朋友进来看我的动物了，别抓。今天儿子没有上学，来这边看鸽子。孵蛋，又出来要吃的啊。这个鸡很小的，没有鸽子大，上面孔雀在上面呢。这个是孔雀。都散养了，卫生嘛还是要搞的，天天打扫，不能说天天打扫，要隔一天打扫一次有的。拉了，为什么不笼养？笼子太小了，他们两个还在里面打架，看这个孔雀头上的羽毛都没有了，就是被母的给啄的。这边是圆环，这一对产的蛋没有受精的，这一对是有受精的，在这个下面的这个鸽子给孵着呢，信鸽给孵，孵过之后这个马上又要产蛋了，今天有没有产？没产，明天估计说要产蛋，就这两天的样子。产蛋之后我打算让它自己孵，其实。它产过蛋之后，它都孵了差不多一个礼拜了，我才让那个信鸽给孵的。别抓那个鸡啊！小淑女又出壳了。不打扰他们。这个公淑女很凶的，你摸一下它，来。你呀，你看，切的多。旋风腿，你怕不怕？哟哟哟，蹦起来给你练。你看那样子，你别你慢一点，叫他先看着你的手，他要蹦起来练。还有一个厉害的，这边还有一个淑女，这个你看，血都杀出来了，宝剑杀吃的宝剑杀，那里面还有个小的，大的又产蛋了，他们很勤快的在这边，笼子很大，他们就产蛋真的很勤快，这边仓库里面是属于恒温的。楼上总共是5层，这个是一楼，一楼是很凉快的，冬天不会太冷，夏天不会太热。这边唯一不好就是蚊子比较多，蚊虫。还要再玩吗？哇，哟，飞起来了，它不怕人，咬痛等一下，好了，不给它玩了。走，我们要走了。我要喂鸽子。他们两个吃东西啊，在这里用这个水壶，它是不会用的。这个是给鸽子饮水用的啊，也许是那个孔雀太大了，头塞不进去咋回事？我这个是昨天弄的，水满满的，他们知道喝呢。这个壶他们会用的。